大家好，我是道玄，欢迎来到我的开箱时刻。今天我们要开的最后一盒《名侦探柯南：镜面的世界》冰箱贴，我们剩这最后一盒了，我们来打开看一下，这一次会开出是谁？那我这边还是给大家看一下哈，它总共有8款，然后这边有4款。好，转过来呢，这边有3款，外加1款隐藏的。那我们已经开出了几个了呢？我们已经开出了会员 I、柯南、小兰这3个我们都开出来了。那我们看看这一盒会不会在这里面？哦，那我们二话不说，直接打开来看喽。1、2、3。在这之前，我们先摸一下里面，看看有什么卡片。1、2、3。哦，我竟然差点把说明书也摸出来了。OK， 有人稍微瞄到了吼。这次我们开到的是怪盗基德，这个不是隐藏版哦，这是常态版的其中一款，然后有基德的。好的，那接着我们就直接打开。二话不说啦，快点打开啦，来看看基德到底是怎么样子的呢？咔嚓！喜欢我的朋友记得追踪我，我会不定期分享开箱资讯。好的，看到了没？讲讲哦，这时候你看这是有反射的，所以看得出来。诶，我这边有脚架。那我先这样子给大家看，我把后面插拔掉哦。1、2、3。OK， 讲讲，哇，这就是我们这一次开到的怪盗基德拉着柯南。那我们先放旁边哦，等一下。嘿，嘿。也自己配音效哦。来，这个相对性喜欢柯南系列之中啊，大家喜欢怪盗基德应该会超喜欢的。而且你看哦，上面这边有很明显的柯南的手表跟基德的手枪。喜欢这个的朋友，记得帮我点个赞哦。那这样子，感谢大家的收看哦。我们今天开箱最后一盒《名侦探柯南：镜面的世界》已经开箱完成喽。感谢大家的收看哦，拜拜。